它有着悠久的历史，它有着美丽的传说，它是56朵玫瑰中艳丽的一朵。敬请关注岫岩电视台玉都之韵系列节目话说满族。观众朋友大家好，很高兴和大家相约在今天的玉都之韵节目，我是主持人赛楠。今天来到我们节目现场的是万家乐老年合唱团的朋友和满族中学的同学们，欢迎大家。首先啊，向大家介绍咱们本期的特约嘉宾，县文化馆馆长乔小伟，掌声有请。乔馆长您好。乔馆长，可以说咱们满族是一个有着优秀文化传统的民族，在本民族传统文化的发展过程中呢，也不断融合一些其他民族的文化精华，从而形成了这个独具特色的民间文化艺术。那这个民间文化艺术具体都包括哪些？从那个具体分类啊，应该从那么两个方面，一个是这个展演展示类的，我们就通称叫民间艺术。文字类的我们叫文学艺术。文学艺术哈，您刚才提到了这个民间艺术哈，那这民间艺术都包括哪些？岫岩应该讲啊，历史比较悠久，满族这个文化底蕴比较深厚。经过千百年来，满族人民在这里这个生产生活、繁衍生息，到现在传承了大量的满族民间文化遗产。岫岩应该讲民间文化艺术啊，类别比较多啊。主要的代表其中包括满族皮影、满族单鼓、满族绘画、民间绘画、剪纸、东北大鼓，这些都是咱们岫岩呢比较有特色的民间艺术。您刚才说了很多哈，我觉得给我印象最深的还得数皮影。那咱们这个满族皮影有什么特点？岫岩满族皮影啊，应该讲历史比较悠久，到现在应该讲有300多年历史。岫岩皮影由于这个咱们岫岩这个地域啊，这个过去农村这个在城里它相距比较大，这个交通多有不便，因此啊，岫岩这个皮影艺术啊到现在还传承着原汁原味原生态这个演唱风格，没有受到新来的文化冲击。那么我们和别人的其他民族这个其他地区这个皮影有最大的区别，就是我们现在还保留着这个皮影班里没有女的，皮影戏班里边这个唱小嗓的，就我们常说的唱女腔的，或是京剧里边叫旦角、青衣，这里边唱小嗓都是男同志唱。这什么原因？为什么没有我们女人啊？过去受这个传统的习惯，皮影班里就不准有女生参加。哦，一直延续到现在。对对，一直延续到现在。因此，我们那个这个皮影班里唱小嗓的全是男人，就叫。在行当里俗语叫称作就是女唱男唱。哦，那乔馆长，我长这么大哈还真就没见过咱们这个皮影，但是我据说这个皮影哈，听他们说是用驴皮做的。对对对，咱们那皮影戏啊，过去老年人唱就称这个叫驴皮影戏。那个为什么搞驴皮做呀？就是因为驴皮啊它本身比较薄，再个驴皮它本身比较透明，底板比较硬挺实。你比方说我们这刻这个皮影，然后就要经过上色，然后经过影窗往外这个通过灯光啊反射在这个影窗外面，所以你必须得这个有那个透明，才能把那个透明度比较好，才能把那个影人整个那个颜色啊这个反射出去。那么你给我皮牛皮就不可以，牛皮它比较厚哈，本身的牛皮就比较混。这幅皮影啊，应该讲就是岫岩所说的一个旦角，啊，皮影当中的是旦角，这个皮影有300多年历史，花纹刻得非常非常细腻，这也是我们岫岩最早期的皮影工匠可知。在那个皮影戏里是属于这个花脸唱大嗓的。咱们这个满族其实也是一个能歌善舞的民族哈，而且这个满族舞蹈呢具有独特的风格和鲜明的民族特色。对对对，说到这个满族舞蹈啊，首先咱们就会想到这个单鼓舞。那么我想问一下咱们现场的朋友哈，有谁了解一点这个单鼓舞？所谓这个单鼓舞，在我记忆中看到的就是方才上一个节目讲到的那个烧香啊，就是一种单鼓舞的一种表现形式。因为烧香的时候呢，有妖灵那个跳大神呢，就跳探鼓神，他还有妖灵腰间呢有一串串铃，
一走动起来呢，他在有节奏的响声，唱的时候呢，他们都有一定的折口和韵律。他们唱呢，两个人唱也有，三个人唱也有，四个人唱的也有。他们唱互相在我不唱了你唱的时候，他们就要变折口，这就是咱们满族的一种艺术。这个满族单鼓啊，过去是属于满族祭祀烧香，刚才那个朋友已经说了哈，这个过去叫萨满，完后为了祭天祭神跳的一种这个一种就是咱们的一种祭祀形式，哎，一种祭祀形式、哦、后来流传于民间，老百姓啊又广为流传，在之后啊，就这个把这个单鼓啊变成了一种这个满族人庆丰收庆节日啊，是不是就后来说的这个太平鼓、啊、对对对对，它这个象征意义啊预示着这个天下太平啊，这个后来大伙就俗称这个满族太平鼓，一种特别特殊一种舞蹈表演，就是庆祝的时候，对对对，庆祝的时候，它主要刚才那同志也说了，它这个单鼓啊主要是以鼓代舞，另外里边还有一些说唱艺术啊、哎，咱们这个民间刺绣哈，也可以说是在这个满族的民间广泛流传哈。那咱们现场的女士哈，有谁会一点这个民间刺绣？我在文化大革命那个时候哈，刺绣过毛主席像章，毛主席像章哈，哎，是这黄书包上都绣那个主席，就是直接绣在这个书包上呗。对，啊、我还给别人绣，我当时我记得我绣了好几个。啊，您还绣过什么图案吗？再就是。我现在就是给孩子们一人都给绣一床背面儿，背面儿 啊，这个背面上都绣一些什么图案？绣有的是一对小孩儿，给那个孩子绣的是一对金鱼。那咱们还有哪位朋友绣过？绣个枕头，自己震一震，哦、谢谢不太好吧？自己用一用。那乔馆长哈，听说咱们这个民间刺绣哈，有许多的针法。那个满族民间刺绣啊，应该讲在绣院那个历史比较久远啊，年代也比较长。因为那个满族过去有个习惯，这个格格出嫁之前呢，都要自个儿这个备备一些这个结婚用的这个啊，他们自己绣这个嫁妆、啊、对对对，绣嫁妆。你比方说这个绣的定情荷包了，哦，将来过门之后给那个丈夫绣这个扇袋啊。扇袋是什么东西啊？啊，就装扇子用的。哦，哎，完，你比如说还有这个新房里这个鸳鸯枕呐、啊，咱通称那个最具有代表的绣院那个满族枕头顶，大家可以看看哈，这就是咱们早起这个满族这个，格格所刺绣的满族枕头顶。这个枕头顶就是放在咱们枕头两边儿，哎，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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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这个满族刺绣啊，针法比较复杂，也比较多，现在还没有一个，非常非常标志那么一个定义，叫什么这个绣法。但是从民间这个角度啊，我们现在，通过挖掘满族民间文化遗产这块啊，我们整理一些这个民间的说法。你比方说，这里边包括这个扎绣，啊。就是实际这个也代表一个扎绣的这个技术，就是扎绣，所谓扎绣就是从前针进去从背面出来，这个绣法叫扎绣。另外一个还有那个断绣啊，顾名思义就是在断的面上绣花，这个方法。另外一个还有这个葛绣啊，大伙可能比较了解，就是过去有很多人，现在也有很多人就是绣鞋垫啊，两双鞋垫在一起绣。绣完之后，从钢件打开之后，分开两半，完了就成了一个非常非常精美的一个绣品。哦，嗯、它是怎么从中间切开之后？对，它那个绣的时候是前后左右绣，我绣完从钢件分两半，把鞋垫。那不会断吗？哎，打开就要断呐！断完之后，两面都是绒带绒毛的。还有针法很多了，比方说还有这个包绣啊，还有补绣啊。所谓包绣哈，就是在这个图案上面里边垫上一些东西，为了增加这个立体，啊，里边垫上东西，然后再这个绣，也就这个叫包绣。你比方还有补绣，补绣就是在这一个花纹上需要一些其他颜色的这个图案，它不用线去绣，它用这个买来一些很多颜色的布，在顶上按照这个图案呢绞好之后，把这个布料啊补在上。特别是满族人呢，比较好打扮，
哎，后来之后就在这个衣服上买了一些这个五彩线呢、啊，在这个衣服上绣了一些这个飞禽咱们绣刺绣的时候，是不是也得是先画上去，然后再绣啊？应该是有大致有一个图案，因为这个跟这个满族历史和这个民族文化都有直接关系。你像剪纸啊，有一些花样啊。这个都是跟那个刺绣有直接关系啊。其实我在电视上也看到一些其他的少数民族，像什么蒙古族啊、傣族啊，他们这个服装上也有刺绣，而且他们还有自己这个原生态的这个民歌。那咱们满族有没有自己的民歌呢？我们在80年代也收集了大量的满族民歌，也并且请了一些专家到绣园来给我们论证。啊，专家认为绣园那个民歌有很大一部分是地道的那个满族民歌。啊、哦，这个民歌这个唱腔特别优秀，特别美。现在是不是很少有人会唱这个？因为当时80年代那个我们有了很多一些这个资料，但是那个遗憾的是，我们这次到全县普查时候，因为那个年代都是60来岁这个老艺人，能唱百首的，号称这个绣园北片这个歌王啊。有那么两位歌王啊，现在经过我们这次是普查都不在了，因为那个年代60岁，到现在，2000年已经都80、90岁了啊。对对对，这个人都不在了。但是最可贵的就是他们那个年那个80年代所留下的东西还在，因为我们就按照这个足迹啊，就在全县进行了大的普查。后来我们在那个秀园红旗乡那个大院村，找到了我们在。80年代所搜集这个档案里边，这个找到的一个老民间艺人叫，周少全哈，这个老艺人今年82岁，哦，能歌善舞，并且这个我们去刚一去提到这个事儿啊，老头非常激动，张嘴就来，啊、现在也可以唱个非常好吧，哎，啊、哦，最可贵的就是这个老头这个儿女啊，有7个儿女，现在都是传承了他父亲一点这个唱民歌的习惯，都会唱咱们这民歌哈、啊。特别他那个大儿子也今天叫我们给请到这个现场。啊、咱们这位朋友在哪儿？哎，您好，给我们大伙儿做一下自我介绍。我呀，是红旗乡，过去是双山大队，现在叫窝房沟村啊，大院小队，我是那城出生的。哦，怎么称呼您？姓周，周德哲。周老师，您能不能给我们现场那个唱两嗓子？一下。啊、谢谢啊，谢谢。开了一朵茉莉花呀，哎嗨呀，开了一朵茉莉花呀，嗯哎嗨呀，哎呦，满脑园花要开。洋洋也提不住他呀，奴家有心掐着花带，恐怕人家看呐、啊，开花人来骂呀，嗯哎呀，哎嗨呀，嗯哎嗨呀，哎呀。谢谢您，唱得非常不错。谢谢谢谢啊，唱得非常不错哈。乔馆长，您刚才说的这些民间艺术当中，还有一个就是咱们这个剪纸哈，可以说这个剪纸是咱们了解满族文化的一个窗口哈。下面就让我们看一组画面，来欣赏一下咱们这个满族的民间剪纸。在每只双翅长约500毫米的蝴蝶身上，对称地剪出一种生肖图案，并点缀以相应的景物装饰。作品里的生肖形象，或气势威猛，或憨态可掬，或皎洁灵动，或温顺驯良，使观赏者仿佛看到了梦幻童话中的动物世界。看了这些漂亮的剪纸哈，咱们现场的朋友猜一猜，这些剪纸的作者都是谁？叫刘吉英。刘吉英哈。这个咱绣园剪纸啊，民间剪纸应该讲这个历史比较久远，这个群众普遍参与性也比较广。那个过去那个家庭妇女啊，它主要的这个文化呀，有一些这个娱乐啊，也是在剪纸这个在生活之间呢，都有这个不可分割的这个作用。比方我们那个过年那个习俗啊，铁挂件啊，过年铁窗花啊，这很多东西啊，都是取自来自这个剪纸。那咱们这个剪纸都是用剪子剪的吗？剪纸啊，应该讲的一个从这个艺术门类呢，你想分两大类。一个是传统的一个剪法，就我们大家常说的刚才看到的一种对称图形的这种剪法，这个是用剪刀剪的，剪刀
出来之后是一种对称图形，啊、对称图形、哎、两边都一样的。对对，我们现在最有代表的就是刚才那个阿姨说对了，就是这个刘晶，是咱们新店乡的一个地地道道的农家妇女，她用她一双巧手剪接的这个千叠图，现在已经这个我们正在申报这个国家这个非物质文化遗产。她有咱们县的这个蝴蝶皇后之称、啊。对对对，她号称是东北蝴蝶皇后。他现在剪1000个蝴蝶不重样，那个是相当相当漂亮。那是另一种剪纸形式是什么？另外一种剪纸风格应该说叫现代剪纸，就现代人呢，比方说可挂纸啊，都属于一种现代剪纸，因为它是用刻刀去刻的。这个刻剪纸应该首先应该稍微有一点这个美术基础，勾点这个轮廓图。这个刻的这个剪纸是不是也就是说的咱们说的那个挂钱的一种啊？是是是。现在那个很多那个剪纸，现在的年轻人呢，大部分都是用那个现在一种意识去剪纸。秀院那个剪纸应当这个分这个两大派系啊，刚才我说了一个就是传统的刘晶代表，另外一个我们现在秀院那个现代剪纸这个传承人还有一个叫王克满，是咱们县那个石灰窑乡的一个农民，今年30多岁。他有一手绝活，利用4年时间刻了一套这个百米长卷的一个水浒传，108将。哦，哎，也是特别特别漂亮。那这个剪纸艺术，可能说，据说咱们县哈不止一个刘继英会剪纸，还有很多的这个剪纸艺人。是是是，我们现在那个秀院剪纸的一个队伍啊，比较庞大，因为它是，来自于民间，取自于民间，所以参与性啊比较广。非常高兴我们今年那个秀院民间剪纸这回也是批为辽宁省的一个非物质文化遗产，正在准备申报国家级非物质文化遗产。啊、哦、那这个剪纸艺术可以说是在咱们这个满族的民间广泛流传哈，也可以说是咱们满族文化的一个民间艺术的一个亮点吧。是是。那咱们这个农民画创作是不是也可以称作是咱们民间艺术的又一大亮点？对。秀院那个农民画是国家首批命名的中国现代民间绘画画家，因为这个民间绘画它大部分都那个题材取自于生活啊，取自于你生活当中的一个所见所闻的东西，所以随意性比较大。再一个它色彩啊也比较夸张，颜色也敢大胆运用。农民画就是体现了咱们农民平时的生活生产生活哈，还有一些这个民俗情况。对对对对对对。秀院民间绘画我们应该讲有很多的亮点。你比方从这个题材上分呢，我们这个秀院民间绘画这块，由于这个地域的特点，满族这个也是一个多民族多文化这么一个地域哈，所以说我们这个题材也比较广泛。再一个这个画法上，秀院这个有这个李强的细腻那个代表性那个作者有李强那个比较细腻那个传统画法。也有那个张向文这个北方冰云画这个代表，另外我们还有一个就是白石云那个夸张写意的这个画法，嗯，还有一个孙刚那个和现在这个国画就其他画种混合的一种画法，也有这个还有一个这个于同林这个年画和农民画这个结合的画法。绘画咱们这农民画的人还真是不少哈。是，秀院有一大批这个现代民间绘画这个队伍，我们在全国这个历届参加全国大赛也获了很多的一个奖项。另外，我们的秀院那个现代民间绘画作品，很多幅被国家那个美术馆收藏，也有很多被外国友人所收购。啊，那咱们县的这个东北大鼓哈，可以说在这个东北地区乃至全国都是小有名气的，是吧？东北大鼓啊，在秀院能有150多年的历史。据我们考证啊，这个秀院东北大鼓啊，过去在辽宁这一块，东北大鼓秀院一人就占了辽宁整个东北大鼓一人的一半。我们据档案记载，现在我们那个档案记载还有200多人。但是现在啊，随着这个新来文化的冲击啊，东北大鼓越来越走向这个濒危状态。我们现在正在这个起草筹办这个东北大鼓这个协会，最最有幸的前些日子，我们也请到了国家著名的曲艺大师这个刘兰芳老师到秀园来为我们。我听说他在咱们秀园还收了一个徒弟哈。对对对对对。那咱们这位朋友来了吗？今天我们也邀请他过来。真的呀？哎，哪位是？
那您能给我们现场表演一下，表演一段咱们这个东北大鼓吗？可以。好，掌声欢迎。您看刚才于老师的表演非常精彩哈，咱们秀也满族有这么多的民间艺术哈，那也取得了不少的成绩，而且我听说还有不少被确定为咱们这个辽宁省的非物质文化遗产保护项目。是啊，这个一方水土养育一方人，我们老祖宗给我们留下了大量的保护的这个文化资源和文化遗产，那么作为我们现代人，作为一个文化人，首先就我们想到的怎么把他老祖宗留下这个遗产把它传承，把它光扬下去。那么经过这个文化部门这些年这个对文化遗产经过大量的挖掘整理，现在已有10项被鞍山市确定为市级的保护遗产，那么另外还有5项已经被第一批国家这个命名为辽宁省的非物质文化遗产。这些项目有这个岫岩提影、岫岩单鼓、岫岩剪纸和岫岩玉雕、岫岩东北大鼓。另外我们还有一项岫岩玉雕已经被国家级这个批准为国家级这个非物质文化遗产项目。哦，通过您的介绍呢，使我们对这个满族的民间艺术有了进一步的了解哈，非常感谢您肖馆长。它有着悠久的历史，美丽的传说，它是56朵玫瑰中艳丽的一朵。敬请关注岫岩电视台玉都之韵系列节目话说满族。咱们满族啊有着丰富的民间艺术门类，同时啊它还有这个底蕴厚重的满族文学。下面啊就让我们有请咱们本期节目的另外两位嘉宾，县史志办副编审张慧发、岫岩满族民俗专家崔勇，掌声有请。二位老师好。您好。二位老师，咱们这个满族文学啊可以说是满族最丰富的文学宝库，也可以说是最能体现这个满族民族性的瑰宝。那么我想请问二位老师，咱们这个满族文学都包括哪些呢？岫岩的满族文学可以分这么两大块。一块呢就是这个流传于民间的口头文学，它不是记录在纸上的，没有形成书，也没有刊物给它发表，而是这个世世代代流传在我们满族民间这种口头文学。另一种呢就是这个一些文人他们创作的这个一些这个用文字记录下来的这些作品，主要是分这么啊。那咱们这个口头文学是不是就是老百姓讲的这个什么民间故事啊、传说呀、是不是等等这一系列的这些东西？对，就是民间传说、民间故事，
还包括这些这个民间歌谣儿歌，还有谚语啊，谚语歇后语，对，这些都可以算作是这个。那崔老师哈，我听说您一直都在这个收集和研究咱们这个民间故事啊、传说、歌谣是吧？是的，我是来自乡下，老家是木牛，有些那个岁数大的老人，他能讲些咱们老百姓都管叫瞎话，再不就是讲古。一般说是你给我讲古吧，就知道不是叫什么讲故事。以前有这么娘俩住在这个北洼沟这个大山里，有一天这个孩子上山去打柴，路过这个洞场这个石夹格上，忽然发现那上落一个大鸟，完了看这个鸟你长得非常漂亮，身上那是尽是尽鳞的。他把这个事儿你回家就告诉他讷讷了，他说讷讷，我记得上山去打柴，哎，在那个山上看到一个鸟，尽是尽鳞，非常漂亮。我想抓住它，但是抓了几次都没有抓着。哎，他讷讷一听说：“小，不对呀，这是一只凤凰，凤凰不落物宝之地啊，它落那个地方准有宝贝。你领我去看看。”完了，他就领他那个就是上山去看看。走那个地方一看，哎呀，这地方这个石头有放绿光，他说这个石头可不是一般的少，那个石头可是宝石啊。咱就把这个石头搂家就得了，他就搂家里一些石头。来年第二春天，完了你就来个南蛮子，就要买宝。哎呀，买宝！我这个石头是放光放绿光，这个石头这准是宝。完了就叫这个南蛮子看，南蛮子一看，这确实是宝石啊。完了他就卖给他一部分，这样他就换来一些钱，家庭生活逐步富裕起来了。咱这个南蛮把这个买了之后，你拿到南方去加工去，人家也赚了很多钱。后来这地方就陆续开这个，这个石头就卖钱，一传一，十传十，这么就传开了，都是卖这个宝石。这是咱们岫玉的来历啊，这就可以说是岫玉的来源啊。哎，对对。但是听说咱们这个就是民间故事哈，都是咱们这个老一辈的人哈，通过讲瞎话的形式讲古哈传下来的。对，一个是你，家庭传承，比如他的祖辈儿，他的爷爷会讲些瞎话，到他这个儿这辈儿呢，也就记住了，完了顺着辈儿陆续往外传，这是一个，这叫从理论上讲，这叫一个传承线。第二个呢，就是，大家，张三他会讲这个，李四也会讲，完集中在这一个人的身上，他听了，他再往外传，这样就是说，家庭多这个。反正我这个本人里头，我在往下传，我还说是父母这一条线，只有两条线往下传，来自于人民大众老百姓的口头，这就是口头民间文学。嗯，那崔老师哈，我给您说一段，您看看我说的这个属于哪一类哈？那好的好的。就是大雨哗哗下，北京来电话叫我去当兵，我还没长大。哎，看看这是什么？你说这个非常好，这是一个童谣。现在也叫儿歌，这个在农村呢流传的非常多。比如说，我跟你说一下，小孩的说的叫童谣，大人说的叫做民。